世界上大多數野人傳說都停在森林裡的影子、雪地上的腳印、失焦的照片，但扎納不一樣，他應該是近現代關於大腳怪捕獲的唯一真實記錄，並產下了被稱為野人之子的後代。1971年，蘇聯研究人員來到阿布哈茲一個偏遠村莊，他們要找一座墳，墓主人名叫克維特，已經死去17年。蘇聯研究人員到此的目的，正是想通過他的骨頭追查他的母親，一個在當地傳聞中活了近半個世紀的神秘野人。他不穿衣服，渾身毛髮覆蓋，生活在森林裡。他身材高大，露出的皮膚深黑，不會說話。他能搬起當地男人都很難搬動的重物，甚至能在洶湧河水中輕鬆游泳。他被捕獲後被帶到特西納村，關在莊園裡。村民說他看起來像人，但不是人，並在村子裡產下後代。這正是蘇聯研究者最無法放過的地方，因為這具被挖開的骨骼成了通往高加索野人之謎的唯一一把鑰匙。今天我們將重啟這起高加索山中的離奇檔案，從村民證詞到墓地遺骸，再到現代基因檢測，追查那個被稱為高加索野人的生物究竟是什麼。所謂野人尚不是一個嚴格的生物學分類，它更像一組反复出現在不同文化裡的目擊類型，遠離城鎮的森林、雪山、峽谷或無人區，一個直立行走、體型接近人類但外貌和行為被描述為非人的生物，以及一連串碎片化的證据：腳印、毛髮、尖叫聲、模糊影像和目擊者回憶，像是北美大腳怪、喜馬拉雅雪人、神农架野人都屬於這個系統不同的语境分支。而在高加索山脈北麓，19世紀70年代前後，一條傳聞開始在村莊之間擴散。森林裡存在着一種類人生物，它們的形象有着固定的特徵：高大、沉默、強壯，全身毛髮，遠離人類聚居點。它們並非幽靈，也不像傳說的妖怪。在傳聞裡，它們更像某種躲在文明邊緣的人形動物。當地人給這類存在起名阿爾馬斯提，如同地球上絕大多數野人傳聞。關於阿爾馬斯提開始時也都停留在目擊階段，像是村民看見一個黑影從林間跑過，雪地上留下巨大可疑的光腳腳印，有時夜晚山谷裡還會傳來不明叫聲，而且他的身影經常出現在林地邊緣，很少靠近村莊。在多數目擊事件裡，這些線索通常難以追蹤和驗證，更無法進入科學調查。可這一次，阿爾馬斯提野人傳聞有了實體，一頭雌性野人被當地村民捕獲。此事件在當地影響劇烈，關於它的討論持續近1個世紀。到了1962年，著名歷史學家兼人類學家鮑里斯·波爾什涅夫率蘇聯科學家前往特西納村一帶，向仍然記得這起事件的老人收集口述證詞。這些記載來自10餘名證人，不乏當地經歷過那次事件仍然在世的100歲老人。埃及傑納巴是1860年代一名當地有身份的貴族商人，經常往返於這片山區。當他聽到阿爾馬斯提的消息後，他敏銳的商業嗅覺沒有讓他單純當成村民的閒談。他很快帶人進入奧昌迪爾一帶，開始搜捕野人。受限於當時的技術，抓捕過程沒有留下清晰的現場記錄，也沒有照片，但他帶回來一個足夠有說服力的結果。他們成功抓到了這個傳說中的野人，並將他活着帶了回來。當地的人們第一次見到其真容時，就被他的樣子嚇到了。她是一位女性，身高很高，接近2米，沒有穿任何衣物，全身覆蓋濃密紅褐色毛髮，毛髮下的皮膚黝黑，渾身散發着難聞的氣味，而且具有發達的肌肉，力量極強，被傑納巴起名為扎納。扎納面部和身體特徵被描述的既像人又不像人們熟悉的人類，這些外貌特徵看起來非常接近民間野人傳聞。人們不清楚扎納究竟屬於什麼動物，像人類對待其他捕獲回來的獵物一樣。傑納巴等人把扎納驅趕進一條兩側布滿尖刺的溝渠裡。商人傑納巴顯然看到了抓獲扎納的價值所在。傑納巴在向當地村民支付一大筆費用後，很快將扎納用鐐銬全身鎖住，帶回自己位於特西納的莊園，開始了扎納痛苦的一生。扎納很快成了當地人圍觀的對象。顯然，扎納在世人眼裡並不屬於同類，更像一件罕見生物的活標本。傑納巴把他關在一個粗糙的籠狀空間裡。籠子裡沒有床，也沒有正常居住條件。他會在地面上挖出一個淺坑，把那裡當作睡覺的地方。圍觀者不斷來到這裡，看這個被稱為雌性野人的生物如何進食，如何反抗，如何面对人類的衣服和語言。慢慢的，人們發現他能回應自己的名字，卻始終無法學會人類任何語言表達。這一階段持續了很長時間。扎納被關押大約3年。
他逐漸不再像最初那樣激烈掙扎，傑納巴也開始放鬆對他的限制。他從籠中被轉移到圍欄，再後來獲得了更大範圍的活動空間，但這並不意味着他獲得了自由。他仍然生活在傑納巴莊園控制之下，面對看起來像是人類的扎娜，莊園裡的人曾試圖教他說話，一直沒有成功。有人試着讓他穿上衣服，他會撕碎，他仿佛更願意赤身活動。當地人的口述中，扎娜能在湍急的水域逆流游泳，能快速奔跑，甚至奔跑速度快過馬匹。他不怕寒冷，冬天也能一直待在戶外，而且他的力量遠超普通成年男性。扎娜這樣的體能狀態也明顯不符合當地人對普通人類女性的認知，這讓扎娜身上的非人標籤進一步加重。她越無法適應村莊規則，越被認為是來自森林深處的未知物種。與莊園裡的人長期接觸後，她漸漸地學會模仿勞動，幫助人們推磨搬運重物。之後，扎娜在莊園中被長期當作勞動力使用。如果故事到這裡結束，扎娜只會隨着她的死去成為一條怪談。可真正讓這起案件難以歸檔為一般野人目擊傳聞的，不是他被實實在在捕獲，而是他被帶到莊園後生下了孩子。這件事也讓這起傳說從神秘動物故事轉向更沉重的現實。扎娜為何懷孕？是否附近還存在其他和扎娜一樣的男性同類？文獻和後來的轉述中提到，他囚禁在莊園的日子裡，周圍人會給他餵酒，這是人們對於類人生物普遍表現出的冷漠好奇，想看看扎娜會有怎樣的反應。但這讓扎娜很快對酒精產生了依賴。而就在他酒醉昏睡的時候，當地村子的一些男性村民侵犯了他。考慮到期間也不存在其他野人的目擊技術，他當時處於被圈養、被控制、語言能力有限、地位極端不平等的狀態，所以扎娜懷孕這件事難以指向叢林中更多的神秘，反而把調查鎖定在了一場越過倫理底線的人類暴行上。他沒有保護自己的能力，也沒有決定自己命運的空間。扎娜因此先後生下多個孩子。現在的我們已經很清楚，不同物種之間存在生殖隔離。黑猩猩、大猩猩等猿類虽然在動物演化和生物學分類上和人類是近親，但無法生育後代。即使外形相似，只要遺傳距離足夠遠，染色體結構、胚胎發育機制和生殖細胞兼容性都會形成屏障。這條屏障成為判斷扎娜身份時最重要的一條線索。如果扎娜真的是某種猿人未知靈長類，或者與現代人類分化極遠的生物，那麼他與當地男性生下多個孩子，並且其中一些孩子繼續長大生活，繁衍後代，這在生物學上幾乎無法成立。他能生下可育後代，至少說明一點，扎娜在親緣關係上和智人非常接近。但問題沒有因此徹底結束，因為在人類演化史上，智人並不是唯一曾經存在過的人類。尼安德特人、丹尼索瓦人都曾與早期现代人類發生過基因交流。今天許多人類群體的基因組中仍然保留着這些古老人類的遺傳片段，所以如果扎娜不是普通智人，那麼最合理的方向也不該是某種未知猿類，而只能是某種與智人親緣極近、仍然可以發生基因交流的古老人群殘存。也許阿爾馬斯提傳說背後隱藏着一支被歷史遺忘的山地人群。這個聽起來驚人的假設需要極高等級的證據。據說扎娜最早生下的孩子沒有存活。他曾經在分娩後把嬰兒帶到冰冷河水中清洗，孩子隨後死亡。後來當地婦女決定，如果扎娜再次生產，孩子必須立刻被帶走，由村莊中的家庭撫養。之後他又幾次生產，其中的2子2女活了下來。令人奇怪的是，這些孩子自出生到漸漸長大，沒有繼承母親傳說中那種明顯的濃密體毛，他們甚至在當地學習語言，參與勞動，後來成年建立家庭。扎娜的故事因此留下了一個極不尋常的證據鏈。他不僅被人目擊、被人圈養，還留下了真實後代。其中最關鍵的一個是他的小兒子克維特。生於1890年代的克維特長大後，在提克西納的一座集體農場當勞工，以力气大和身手敏捷著稱。他曾在一次鬥毆中失去右手，仍繼續從事重體力勞動，並可以輕鬆爬樹。克維特不僅有姓名、有照片流傳，而且是留下明確遺體的後代。克維特成為整個扎娜謎案中最重要的人物。因為只要他真實存在，扎娜就不再只是停留於口述傳說，他的血緣進入了可被追查的現實世界。扎娜在克維特出生不久後便死去，遺體最終被埋進了傑納巴龐雜的家族墓地，但他本人墓址長期無法確認。他的小兒子克維特則在1954年去世，同樣葬於傑納巴家族墓地。蘇聯科學家試圖通過更明確的克維特照片和家族線索，先找到克維特的墳墓。經過近9年尋訪調查，終於在1971年將克維特的墳墓識別出來，並進行發掘。
試圖從他的身體特徵中追查母親的身份。進入20世紀70年代後，这場調查被伊戈爾·布爾采夫繼續推進。布爾采夫是莫斯科國家達爾文博物館殘存類人研究小組的合作者。這個研究小組由波爾什涅夫在1960年創立，長期關注所謂殘存類人生物的線索。布爾采夫繼續走訪特西納村，收集更多關於扎納的回憶。與此同時，布爾采夫參與了對科維特遺骸的發掘。這些遺骸隨後被運往莫斯科接受人類學分析。蘇聯專家，包括人類學研究機構的研究人員，在科維特的遺骸中注意到一種非常強健的骨骼結構，他的楣弓面部結構和體格延續了傳聞裡扎納身上的某些異常特徵。這些特徵被一些研究者解釋為帶有古老形態，甚至被認為可能暗示某種原始人科親緣關係。在當時的同類研究報告和出版物中，布爾什涅夫、布爾采夫等研究者將扎納的血緣與殘存人群聯繫起來。他們認為扎納可能與尼安德特人一類的古老人群或中亞傳說中的野人存在關聯。但這些早期調查也存在一個無法回避的限制，受時代所限，他們高度依賴主觀觀察和口述歷史。更關鍵的是，研究者當時並沒有獲得扎納本人的直接生物樣本。由於當地穆斯林社區對擾動墓葬存在文化禁忌，在確認扎納的墓地前無法輕易發掘。這也意味着關於他的身體結構和與科維特的內在聯繫，在很長一段時間裡都無法進行完整分析。之後，傑納巴家族墓地中的確發現了一具無名女性特徵的遺骸，並被推測可能屬於扎納，但在缺乏直接遺傳證據之前，這一點始終無法定論。2013年，調查終於介入基因層面。牛津大學遺傳學家布萊恩·塞克斯在一項針對疑似神秘生物遺骸的研究中，分析了扎納兒子科維特的一枚牙齒樣本。結果首先來自線粒體 DNA， 檢測顯示科維特的母系遺傳線索指向非洲。這個結果帶有一種非常古老的血緣路線編號特徵，幾乎可以追溯到早期智人階段。塞克斯因此將實驗結果匯總分析，提出扎納或許是尼安德特人與現代人類的後代，並發表在他2016年的著作《大腳怪：雪人與最後的尼安德特人：一位遺傳學家尋找現代猿人》這本書中。這讓扎納從分子生物學層面重新推入現代猿人、殘存古人類和全球神秘生物傳說的討論框架中。尼安德特人和智人都是現實明確存在的人屬成員，其中智人就是今天所有現代人類所屬的物種，尼安德特人则是另一支已经滅絕的人類。他們長期生活在歐洲和西亞，身體粗壯，適應寒冷環境，腦容量也並不低。在考古證據中也顯示出工具制造、用火、埋葬死者等複雜行為。大約數萬年前，走出非洲的早期智人與尼安德特人在歐亞大陸相遇，並發生過基因交流。所以今天很多非洲以外人群的基因組中都保留着少量尼安德特人 DNA， 但通常只有 2% 左右。這並不意味着現代人是尼安德特人的直接後代。更準確地說，現代人類的主體組員來自智人，尼安德特人的遺傳片段只是早期智人在歐亞大陸擴散過程中留下的混合痕跡。所以，當研究者檢測扎納的基因時，真正要問的問題非常明確：他身上是否存在異常高的尼安德特人成分？他是否可能來自某支近代殘存的古老人群？但真正讓案件發生決定性轉向的是2021年的基因組研究。這一年，古 DNA 和人類群體遺傳學家阿肖特·馬爾加良及其團隊對疑似扎納的骸骨和扎納之子科維特遺骸進行了更完整的古 DNA 全基因組測序。結果顯示，兩者擁有相同的母系線粒體，並呈現明確的親子關係。因此，這具無名女性遺骸才被確認為扎納本人。研究者從扎納和科維特的牙齒中提取樣本，並分別完成了平均覆蓋度約 3.1 倍和 3.3 倍的全基因組測序。結果在意料之外，卻在情理之中。扎納和科維特都是人類，但非同尋常。扎納的基因分析結果顯示，扎納的母系血統明確指向撒哈拉以南的非洲。它的线粒體 DNA 屬於一個主要分布在非洲人群中的古老分支，起源大約可追溯到 2.4 萬年前。今天主要見於撒哈拉以南非洲的西部和東部人群。這個分支本身非常久遠，但它仍然屬於現代人類的遺傳譜系。為了驗證扎納的基因裡是否存在異常的尼安德特人混合痕跡，團隊使用了一種群體遺傳學檢驗方法，把扎納的基因組與尼安德特人、黑猩猩以及不同現代人群進行比較。結果表明，的確僅北非人群和非洲以外人群存在尼安德特人混合基因，也同時證明了來自非洲南部的扎納並不存在尼安德特人基因碎片。他是尼安德特人與現代人類的後代的說法並不成立。
並且研究者還將扎納與其被發現位置的典型人種现代阿布哈茲人及更廣泛的高加索人群比較。令人驚訝的是，兩者沒有顯示出明確遺傳親緣關係，反而更接近今天的東非人群，並帶有一部分西非相關組員。科維特的基因結果則進一步補上了另一半證據，他的母系遺傳來自扎納，父系遺傳則指向當地高加索或歐洲方向的男性來源。這與傳聞中扎納與當地男性生下孩子的說法相吻合，這幾乎可以證明扎納在遺傳學上的身份。扎納沒有發現任何非人類成分，沒有發現所謂神秘生物混合痕跡，也沒有發現超出正常人類變異範圍的古老人屬混血信號。扎納同屬現代人類，但並不是高加索本地人。那扎納究竟是誰？為什麼以異於普通人的樣貌出現在高加索叢林中？研究結果的指向或許更加現實，也更加沉重。扎納大概率不是高加索森林中的殘存古人類，它的遺傳來源指向撒哈拉以南非洲，尤其接近東非人群。它的出現可能與16至19世紀奧斯曼帝國時期的奴隸貿易有關，這是橫跨非洲、黑海、高加索、中東和地中海的長期人口販運體系，時間從中世紀延續到近代。扎納出身很可能是一名具有撒哈拉以南非洲血統的被奴役女性或者後代。他大概來自東非，並通過16到19世紀奧斯曼奴隸貿易路線進入高加索地區，因其相貌怪異被最終遺棄至森林。至於他被記錄下來的那些異常特徵，例如濃密體毛、高大身材、行為差異等，研究者更傾向於用罕見的人類遺傳疾病來解釋，例如先天性全身性多毛症，再疊加語言隔絕、長期社會孤立和後世傳聞放大。先天性全身性多毛症是一種極罕見的人類遺傳性皮膚毛髮生長異常。它的核心表現是，一個人從出生起身體大範圍出現異常濃密的毛髮生長，可能覆蓋面部、軀幹和四肢，明顯超過同年齡、同性別、同族群的正常範圍。經現代醫學研究確認，某些類型還可能伴隨面部形態異常、牙齒異常、聽力問題或發育認知問題。如果這個解釋成立，那麼扎納身上最可怕的部分就不再是他是否來自森林未知物種，而是一個現代人類女性被另一群現代人類當成了森林裡的異物。他可能只是因為先天疾病和出身與周圍人不同，就被捕獲圈養圍觀侵犯。我們可以看到，在這些敘述裡，扎納始終沒有自己的聲音，這也是這起事件最沉重的地方。或許扎納的真實身份永遠是謎題，他究竟是不是當地人口中阿爾馬斯提的真身也難以定論。但通過扎納的故事，我們可以看到，世間真正可怕的怪物或許並不是森林裡的阿爾馬斯提，